酸甜苦辣咸5种味道是一盘菜的精华所在。有人酷爱吃咸，有人酷爱吃苦，更多的人喜欢吃甜食，尤其是女性朋友，来大姨妈时想吃甜食，心情不好的时候想吃甜食，晚上失眠也想吃甜食。身边有朋友前几天留言说，整个夏天平均每天吃半个西瓜，从上周开始每天几乎吃1斤葡萄，身体胖了4斤，并且长痘了，准备从这周开始戒糖，真是鬼畜一般的中年生活。大家都知道吃盐太多对身体没好处，其实吃糖太多同样不健康。经常吃高糖食物，除了增加患糖尿病的风险，还是骨质疏松、胆结石、胰腺癌等多种疾病的诱因。如果儿童吃糖太多，成年后患胰腺癌、膀胱癌、胃癌和肠癌等的几率都大于正常的孩子。今天爆炸营养课堂的营养师就跟大家聊聊，身体出现3个迹象，说明你糖吃的太多了。炒菜学会2个技巧来控糖。经常吃高糖食物的人，如果发现体重增加的很快，这就是吃糖太多导致的。每天吃太多的含糖食物，糖分没有完全被分解掉，就会转变被脂肪储存在身体里面，时间久了就很容易出现肥胖。有些人认为吃糖可以缓解焦虑情绪，心情烦恼时就吃大量含糖食物，结果越吃心情越糟，这同样是吃糖太多导致的。因为糖会加重焦虑的症状，削弱患者应对焦虑的能力。外国流行病学调查显示，糖摄入量高的国家抑郁症发病率也比较高。第3个迹象就是出现龋齿，往往也跟吃糖太多有关系。因此提醒大家，吃过甜食后要及时刷牙。甜食和碳酸饮料会在半小时内形成酸性环境，容易形成蛀牙。大家都知道含糖食物好吃，一旦上瘾真的很难戒掉。下面爆炸营养课堂的营养师教给大家2个生活中的控糖技巧。生活中这样来控糖，用酸味来取代甜味。喜欢吃山楂的人可能发现，山楂虽然含糖量很高，可吃起来并不觉得甜反而酸味占了上风。在炒菜时，我们也可以用少量醋来代替白糖，以此达到控糖的目的。生活中这样来控糖，用苏打水代替糖饮料。有些人酷爱喝含糖的碳酸饮料，每天都要喝上3-4罐，这些人可以用苏打水来代替饮料，逐渐增加喝苏打水的次数，降低喝饮料的次数，慢慢喝饮料的习惯就被改掉了。各位朋友，你喜欢吃甜食吗？你觉得经常吃甜食会对身体有不好的影响吗？不妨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你的生活故事。